烟霾所成，有医生就指出，最近的哮喘和呼吸系统疾病病患人数开始增加，所以奉劝民众照顾身体。那最基本的保健方法就是多喝水、多蔬果、少油炸。至于在不同的情况下佩戴的口罩也不一样，一切必须要看环境还有个人。我们现在就听听专家有什么建议。国内多个地区十面埋伏，空气素质处于不健康或更恶劣的水平。儿科专科医生潘强华指出，这波烟霾较往年严重，空气中弥漫着烧焦味，走在户外让人不舒服。烟霾容易引发皮肤敏感、很痒，有的人则会出现头痛、喉咙不适和咳嗽的症状。如果是哮喘患者，复发的几率也比较高。潘医生透露，最近几天，无论是新旧病患前来挂号的咳嗽和哮喘患者开始增加，当中又以小孩和老年人居多。我还是认为是最基本的是多喝水，因为我们有时我们觉得没有口渴，但是你多喝水的时候，你会多喝水是把我们那些热气什么多少会小便给它出来一下，就是尽量多喝水，多吃一些水果，然后多吃一些蔬菜之类。当然是煎炸东西，因为现在气候不好嘛，我们就减少。然后呢，就是如果出去，如果是烟霾逼不得我们出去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戴一些口罩这样之类的啊。说到戴口罩，药剂师张文昌解释，在空气污染指数处于100点到200点的不健康水平时，一般上使用3层防护口罩已经足够。万一突破200点的非常不健康水平，或本身患有呼吸系统疾病，就建议使用 N95 口罩。由于这个口罩可能会造成透气不足，因此除非情况所需，一般上不建议长期佩戴，尤其是小孩和老人，使用起来可能会觉得呼吸困难。太平烟霾情况开始恶化，口罩购买率也直线攀高，但业者相信当地货源暂时还算充足。如果那个3层那个 Triple Face Mask 普通我们都有用，就是普通医生那种 clinic 都有用的。但是如果 N95 的话，通常是重灾区，好像是这种疾病传染的时候，我们才会派上用场。所以一下子这样的突发事件的话，可能会短缺，也不一定。太平今早的烟霾指数达到180点的不健康水平，学校虽然还没停课，但都采取了应对措施。太平华联华小3校就停止了户外活动，并把体育课换到礼堂，而且只进行比较轻微的运动，并通过教师叮嘱学生照顾健康。就是第一减少这个户外的活动第二呢戴上这个口罩第三呢多喝水。第四如果他们有去了户外进行活动，还是回到家之后呢，就要洗手洗脸之类保持清洁。华联华小3校学生出席率依然正常，而校方也会特别留意患有哮喘或呼吸系统疾病的学生，监督课堂上是否有突发状况，同时敦促家长让孩子戴口罩上学。